9月15日，台军汉光37号实兵实弹演习进入第三天，其中被鼓吹为最大亮点的加东战备跑道战机起降正式开启，蔡英文到现场视察。对此，有岛内网友讽刺蔡英文，如果所有跑道都被炸毁，他还能跑到哪里？跑不掉的何必呢？早上6:30，屏东加东战备跑道战机起降操演正式开始。模拟军机场跑道遭炸毁后，战机降落加东战备道，实施油弹整补再战的应变能量。参演的除 IDF 金果号、F-16V 幻影2000及 ERK 预警机四架主力机战机外，周边空域还有一架救护 UH-60M 黑鹰直升机警戒。四架主力机在37分钟完成降落整补后再起飞，这是加东战备跑道启用41年来首度完成战机起降。蔡英文上午7时还在社交媒体发文炫耀，他在屏东加东战备道见证了空军顺利完成起降操演。他还称，自己清晨4点多就出发前往屏东。9月15日，针对民进的当局在汉光演习中设想受到大陆方面攻击，在高速公路上进行了机降训练。国务院台办发言人朱凤莲15日在北京表示，民进的当局搞任何以武谋独的行径都注定要失败。